所以我还是觉得啦，都2024了，Final Cut 还是不给 AI 字幕生成，我真的觉得有这么难吗？只要用心。你说什么？人人都是死神。嘿、hey, 大家好，我是印象 West。 我们今天聊一个蛮有趣的东西哦，就是 AI 字幕生成。但我想要聊的是啊，如果今天我是在 Final Cut 里面剪接，那我想要直接 AI 生成字幕之后，然后打入 Final Cut 继续做编辑，这个时候我要怎么做呢？我有几个工作流程提供给大家参考。进入正式影片之前啊，喜欢我的影片，喜欢我分享的内容，帮我点赞分享以及追踪哦。我们是 Win 的镜头之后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我们今天使用的 AI 字幕生成啊，我是使用剪映的专业版，就是我用电脑版。为什么我不要先把 Final Cut 里面的所有档案、所有影片全部都做完之后，然后再汇入剪映里面做字幕？主要的原因有一个啦，就是因为我如果我把影片完成，假设我影片是十分钟好了，也就是说我必须完整的校正影片，我要花整整十分钟。如果是影片是20分钟，我就要多花20分钟来做校正，然后我再导出一个影片，那我们再汇入剪映，我觉得没有意义。所以我希望的是字幕进来之后，我在 Final Cut 里面再做最后的一次校片，这是我觉得比较不浪费时间的做法啦。做完影片之后啊，我们就直接导出啦。那有些人会说就导出一个声音不要影像的也可以，那或者是你直接导出一个小档的 1080p， 我通常都是导出小档 1080p 啦。那导出之后，我们就开启剪映的这个软体。剪映导出影片之后，我们把刚刚的影片啊，我们把它汇入。好 ，OK， 那直接拖拉进来，按右键，然后我们就识别字幕。那它识别字幕非常的快。那我们字幕生成之后，有没有看到它现在是简体中文？如何修改简体中文有两个方法，就是假设我今天影片是完整的校正，那我想要直接做在剪映里面做字幕生成，然后导出，我们可以把它改字体。网络上有几个字体啊，我们可以看到他说可以使用内建的中文，就是他内建中文有三种，就是文艺繁体、现代繁体跟港风繁体。假设我们全选完之后，然后我们去选择，我们把它点入现代繁体，然后让它跑一下。那我们就可以看到，欸，我们的字幕现在就是繁体中文咯。但是这不是我要的，因为我想要能在 Final Cut 里面继续编辑我的字幕，导出 SRT 档案。OK， 那我们就做导出。因为我们没有导出影片，所以视频导出勾掉，那我们只需要勾选字幕导出，拿的 SRT。OK， 我们就把它导出。好，导出之后啊，我们就可以在我们要的资料夹里面看到有一个这个 SRT 的档案。这个 SRT 的档案啊，如果你直接把它汇入 ，OK， 导入字幕，然后导入之后，它变成了其实还是简体中文。虽然我们在这个字幕上已经选择了繁体中文，但是它导出之后，它还是维持原本的简体中文。我先说一下什么是 SRT 哈 ，SRT 就是你影片导出之后，你这个字幕是不会出现的哦，因为它主要是用在我们像 YouTube， 我们上传影片之后，它也会问你要不要上传字幕档，那它这个字幕档就是 SRT 啦。因为我想要做的是，我希望字幕直接是刊在里面，所以我们把 SRT 删除掉。那我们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必须先把简体中文转成繁体中文。OK， 我们打开这个，然后我们按右键打开档案的应用程式。那我们选择其他，我们要找到文字编辑。文字编辑打开之后，有没有看到全部都是简体中文？那我们全选啊，按右键在服务里面，我们可以把看到文字转成繁体中文。把它转成繁体中文之后，然后就可以关掉。好，把它汇到 Final Cut， 就可以看到 OK 字幕，然后一样的东西哦，然后导入，它就变成繁体中文的 SRT 了，所以这样很方便。但是我们不是要 SRT 嘛，所以我会怎么做？就是我过去我是用这个程式，Final SRT， 这个就是针对给 Final Cut， 然后点进去之后啊，它就会叫你把 SRT 的字幕
放到这里来，然后你还要再放一个 XML 档案。不过呢，我不推荐大家用，主要是因为这一个程式是要付费的。我记得我那个时候是买390还是500块，我忘记了。那我有帮大家找到一个免费的，就是我们打开我们网站，我们搜寻这个 CROSSUB， 然后你就可以看到这个网站。那这个网站它就是还蛮简单的，就是 SRT 字幕嘛，我们去转换，然后我们先选择我们要的 SRT， 然后点开 OK， 然后再来呢，目标输出有看到 FCP 就是 Final Cut XML， OK， 这是我们要的。然后我们它还有字体位置啊，常规的字幕啦，然后你可以选择，那我们就直接导出。好，导出之后你会看到，哎，它怎么是一个文件档，不是 XML 档案？主要是因为你要去更改它的就是命名，我们把这些不知道什么挖格字的删掉，连这个句点都要删掉哦。然后 Enter 之后，它会问你啊，你是不是要更改？那你就选择使用 Final Cut XML。好，这个时候它就变成一个 XML 档案，那我们就可以把它汇进来了。导入 XML， 好，选择导入进来。OK， 那它会新增一个资料夹啦，那你就是把它全选。OK， 我通常都会再做一次，就是把它变成次 storyline， 因为这样子我比较好去处理它。OK， 那我们把它复制，那贴到我们的影片上面。然后这个时候，你就可以去更改咯，就这样，这么简单。OK， 以上就是想要跟大家分享的，如何在 Final Cut 里面啊，你就可以拥有 AI 字幕生成的一个工作流程，分享给大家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OK， 以上就是今天所有内容。那我是温翔 West， 我们就下次见咯，拜拜。